来看国防大学的陆军学院，有一位受训的军官，他主动向医务所来求诊。他说他自己已经是咳嗽了1个礼拜了，而且更传出有味觉丧失的情况，所以让军方高层也当下就立刻宣布停课消毒，并且在今天国防部还透过了记者会来强调，说这个学员并没有发烧的症状，而第一次的筛检反应是阴性反应。作育优秀军官的国防大学，经传受训人员出现5肺的类似症状，一度让军方高层神经紧绷。经过我们询问，他最近没有出国史，也没有接触史，也没有群聚史。这一名入院的一个学生，他并没有发烧，而且他这1个礼拜之内他都没有发烧。初筛的一个结果，今天早上出来了，是阴性。知情人士指出，13号下午，桃园校本部宣布停课消毒，起因一位在陆军学院进修的军官收假回营后，主动求助医务所，说自己咳了1星期，状况没缓解，而且吃东西时尝不出味道。校方随即将这位学官送往国军桃园医院筛检，目前一采阴，14号下午将进行第2次筛检，同时通令其他受训人员配合防疫。国防部的防疫是以最严格的一个要求。其实我们昨天那个同一台游览车的密切接触者，我们都已经实施了营区的一个区隔休养。请有症状学官从高雄北上时搭的是学校接驳车，为此同车的同学们进入在营隔离，而同班的学员们都被要求配合自主健康管理，全程戴口罩。校区内各个学院和寝室全面消毒，授课教室也维持最大人数45人，就算是一般流感也要全力防堵。对于学官，他在学校方面，他的体温量测的记录都非常的完整。那他是自己认为自己有咳嗽严重的状况，所以呢立即就送医啊。即便筛检阴性，国防部依然不敢大意，因为营内生活高度群聚，加上近期对岸蠢蠢欲动，防卫缺口更容不得半点闪失。民新闻叶府宋宏林 SNG 小组台报道。